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老杨，这不讲故事不玩套路的二手车上阿超。今天来看法系车专业对口的东西，508L。车主还在楼上没下来啊，先给大家聊一聊这台车没有天窗的先锋版啊。前几个月刚刚帮粉丝提了一台 1.8T 的啊新车，现在已经到了15万了。这个低配的是 1.6T 加 6AT 的啊。新车指导价15万，但是大家知道啊，现在新车杀价杀到啥地步啊？这车蛮新的，我们看一下大本儿，23年4月份上牌的，并且呢还不是库存车。刚才我们看了一下名牌3月份出厂的车，如果说标致还在造这个车的话，过不了2年，肯定还是有库存出来了，没带油买。为啥？第一，没有天窗。很多人说没有天窗是加分项啊，因为有的人他不喜欢天窗啊。包括我上次给别人提的那台15万的车，它也没有天窗。但是呢，有一个问题是，很多人吐槽的点啊，它只有2个气囊啊，所以它卖不好，它还是真的有原因的。4个气囊才多少钱？你把这些没有用的什么这个换挡拨片取消掉不行吗？你把这个气囊给加上。然后啊，更搞笑的是什么？这台车9月份第一任车主。他来我店里面问过我当时给他出价是10万块，然后呢他没卖给我，现任车主花了11万5把它买下来。啥时候买的？再给大家看看，那11月22号，所以这台车呢不到2个月他就要卖掉，2个月兄弟们要亏多少钱？至少亏2万。但是现在车主不愿意啊，咱也没办法，过来先沟通一下，聊聊他的车况吧。跑了15000公里，全车是原版原漆，没有任何的事故擦伤。第一任车主啊，就是我认识的那位啊，改了一个真皮的座椅，然后呢主驾改了一个电动座椅啊，原厂主驾是没有电动座椅的，然后呢是个帆布的啊。这个车好处就是呢底盘非常之稳啊，跑高速非常之爽啊。目前车主呢想要10万块钱，让我们开走帮他卖啊，结账10万块钱，就是呢1分钱都不花，先把车开走，然后呢卖掉了再给他钱。难得这么信任我，如果说我在我不投资的情况下挣个几千块钱，应该还是问题不大的啊。我们现在等一会儿车主，他有点忙啊，先等他一下。我跟你说，这个车原车主第一任车主，他就来问过我。9月份的时候，我们还聊天记录。他估计买那个还是像我们跟还是加广那个，这车子还好，原版原漆啊，公里数还蛮少。他这个车就说老婆名字，必须要本国的钱呢。那没得事，因为我们没把钱的话，就不存在这个事。因为把钱的话，那我肯定打你老婆的一张场了，就开2个月不到。就开1000公里，我那个岳父他有病的，开不了，这你们自己拍个视频也行，好吧，车子丢了这也行，好吧。有客户要的话，你就直接过来这边搞就行了。你选择开走还是不开走都随便你。放，好吧。就是说你这边最低就要10万块钱。对，那个可以搞的话，那也不需要你们资金成本嘛。行的，那就相当于就是说给你搞个几手吧，再少的搞不了。保险是刚刚买的嘛。你买的保险续了吗？这是4月份的保险呢。续了商业险的，也开3年级嘛。你们拍，好吧？我也不急。行，本来打算不花1分钱把这台车白嫖走的，结果可能车子有什么顾虑，那就只能先给他搞个寄售嘛。卖车不是什么其他的原因了，车不好啊什么，车开起来没问题是吧？没。好，我好，你忙啊。因为这是给他的长辈买的车，结果呢长辈突然身体不适，所以呢就只能忍痛割爱啊，又不想亏太多啊。我刚才给他聊到了9万5，别人也不愿意啊，非得要10万。今天只能过来看一眼吧哈，然后呢给他找个有缘人喽。